人间酒卡，感觉点头前，长辈一个带一个来吃那凉开讲，囡仔嘛来佚佗听故事，真正是一个好所在。凉啊，凉个凉个开讲个，有咧无无，真开天真开天地无这个机会啦，干咱即马才有尔。讲较久咧。以前无遐熟悉啦，以前真好哦、喔。为什么真好？就这你钓到总高用个，遮开讲真好啦。很好玩耶、你喜不喜欢这里？这个充满色彩和快乐的所在，是好不定骨头社区上了农村再生课程以后所打造出来的角落。用咱这个学员啊、义工啊，佮结合着迄地检署吼、社会劳动人啊，来将这个。这个三角这个所在吼，甲做起来，因为这个进前大家拢用个按摩托棒跨地啊咧坐，足无方便。啊，就是讲用这个做一个吼，和大家会用大家开讲。过去曾经是居民，日时做事，暗时来读册也合。时代改变，这个角落嘛对咧起起落落。因为社区长辈和干部的共同讨论，就有了现在的夜学小站。顶只房啊吼，就是做个有个岩壁吼，彩色的。迄、那个讲铅笔，啊，佮边仔有做读册桌啊呢，啊，佮有做讲较早像咱教室，每一间教室咧买入门遐拢有一块几年几班的啊，啊，阮就佮做解脱设施啊呢，啊，所以讲很来遮济，啊，遮长老遮大家都回想着啊，较早的时代就是安尼。色彩丰富的铅笔为社区画出快乐的生活环境，来遮谈天说地，就像过去伫暗学啊同款，我们若学着知识，佮看到人生的精彩过程。记者林依林采访报道。